如果两方都需要用到枪，那基础原料是不是就会受惠？前方越火热在开打的时候，它后方的这种供应就会开始一直补上去。比如说最简单的就是电路板里面，我们国内老牌大厂像华通，那台光电这个铜箔基板的厂商，它可能也是两边通吃。再来想请教副主任，就是最近就是要大陆要进 iPhone 的传闻满天飞，加上这个华为就是推出了旗舰机，那对大陆的整个市场的市占率、品牌的市占率，它会不会有影响？会不会再出现一次大洗牌？因为这几年华为就是被美国制裁了嘛，所以它在高阶机上面哦，它等于在新机的上面都出现了一个等于大陆市场跟全球市场它出现了空缺，所以这个空缺当然会有别的业者去补。那我们如果说会不会有影响，那可以倒退，就是他在没有被美国制裁的时候，就是在2018年的时候，啊，那个时候华为它的主战场哦是在中国，我们可以看到它还没有制裁那时候，它的华为哦在大陆市场的市占率大概是将近30%，哦，这是一个很高的比例，它等于是市场的霸主。那但是也不意外，因为这个是它的主场，而且它是大陆已经是大陆的民族品牌，得到官方跟军方的支持哦，这不是其他的大陆业者他所具备的优势，但是在全球的市场上来讲，它的市占率大概是10%。可是2018年这一年对华为来说是很特别的一年，因为他这一年他在全球的手机一共卖出了2亿只，而且他在年中的时候，他曾经一度超过苹果，成为全球市场的二哥。哦，这是它的巅峰期了。哦，那在大陆市场，那它不用讲，它就是霸主。但是之后受到美国制裁的影响，它就往下走，甚至被迫不得不把它的另外一个刚刚成立出来的那个副牌荣耀给分割出去。那现在来讲，它推出了这个新机，那锁定的是高阶机种，那一只价格卖得那么贵哦，那这高阶机种，那在这一方面来讲的话，跟苹果可能会有什么样的角力就不好说，因为在华为不在市场的这几年，中国的高阶机种大概有80%是苹果，剩下的20%才是所谓其他的 Android 系统的业者去把控哦。所以现在华为我们讲它重返战场，那过去大家都讲说这个华为跌倒之后苹果吃饱哦，在这个中国市场上是这个样子，那现在它回来了，那高阶机的上面我们从这几天华为跟苹果都卖爆啊，预售啊都卖爆啊，那个苹果那个时候信息发布的时候，在中国官网还因为抢购太热潮还宕机啊，哦，那表示说虽然说大家要支持这个华为的这个品牌，可是你知道这个果粉还是非常的始终啊，苹果的支持者狂热者本来就不会是华为锁定的客户嘛，那可能是华为的基本盘，你要去动一下基本盘本来就没那么简单嘛。可是我们可以看之后哦，就说有一个情况可能大家都忘记，就是在那个华为被美国制裁，就2019、2020那时候，他曾经就回防自己中国国内的市场，因为他在境外已经走不通了嘛，对哦，包括美国欧洲走不通了嘛，他回防国内，结果这种一杀的结果死的最惨的是谁？是他自己国内的同业啊，小米、欧博，甚至像小米在2020年那个时候，哦，还出现了2位数以上的暴跌啊。那逼的这些小米跟欧博哈，这些业者不得不出海啊，加速出海到印度、到东南亚去，另外再找市场哦。所以那现在苹果它回来了之后，我们现在看到它是高阶机的部分，那之后它会不会再寻求去中低阶机再推出？那如果他真的在中国也推出中低阶机款的话，那其实死的是可能是国内的业者，哦，因为现在大陆这个前五大销售业者里面，除了苹果一家之外，其他全部都是本土同行啊，哦，所以我觉得这个之后这个情况，现在目前看洗牌会有多大的幅度或怎么看，可能还为之过早，因为现在我们看到的是始终基本盘在对峙嘛，目前看起来好像两边看都很好嘛。可是之后的情况要比气场的话，可能明年度会是一个观察的重点。是，那这个问题嘉豪主任怎么看？那苹果目前的布局有做一些什么样的策略吗？其实我觉得有两点大家可以注意一下，苹果最近在这几年的新产品哦，没有出现一些太令人觉得是惊喜的这种
这种爆点，甚至包括这个潜望式的镜头，今年在最高机种导入也不过是在最高阶，并不是全面做一个导入，所以会让人家觉得说好像稍微嫌那么一点不足的感觉。那所以苹果今年的状况就是说，除了他自己本身产品力觉得被人家觉得说有一点稍微不够，那另外就是说全世界的目前的产量，就是整个手机的出货量一直在做萎缩的动作，因为第一个是景气不好，第二是遇到疫情之后到现在没有一个比较大的换机潮，所以整体来讲这部分也是会影响到它整个收缩底下，它高市占率一定会影响到它整个的出货品质。所以目前看起来苹果比较有机会的可能会在软体上面做一些突破，比如说它动态岛这次就四款全部都引进，所以软体上面也许可以给大家一些比较值得期待的部分，但这一部分我们可以在后续做一些留意跟观察。是，那两只万众瞩目的手机，那到底能不能，因为我们都知道大陆的经济现在并不好，那是不是两只手机推出会不会真的会带动大陆的那个高端手机的换机潮？副主任你怎么看？我觉得这个情况有可能啊。第一个哈，大家都说现在像阿陆这个因为景气不好，老百姓对未来没有保障，所以会影响他在这个消费上面的这个积极性。但是我觉得说因为大陆它这个社会它是一个贫富阶级比较差距比较大的社会，你帮有好几层，那上面的那一层有高消费能力的人他还是会去买啊。我不管你是苹果还是华为，这那么贵一只，可能折算台币下来都好两三万块的，我还是会买。那可能还要再提到可能所谓的换机潮的问题啊。那这个有可能。然后还有一些始终的基本盘的，就像我刚刚讲的那个在预购那时候会去排，晚上不睡觉跑去排队的那一种的，那种他也会去支持。但是其他的会不会变心啊或怎么样的，我觉得这个东西就需要看。以前中产阶级可能会觉得说，好，我这几个月吃的比较差一点，穿的比较差一点，我省下一些钱我去买苹果跟华为的高阶机来给朋友面前秀一下，瞒住一下自己。可是疫情这段时间大家其实元气大伤啊，这个防疫的成本啊，还有这个收入，尤其包括现在你看像最近这个大陆吸纳这个中产阶级最多，像房地产跟互联网科技业，其实这几年过得都不好。对，但互联网科技业这几年都最近都还传出裁员的消息，快年关之前先裁员了啊。那在这种情况下，大家如果朝不保夕的时候，这个钱是需不需要花，大家就会思考。你以前愿意吃一碗100块的牛肉面，现在可能只吃一碗50块的什锦面或阳春面，这个心态会有改变了。是，那张豪主任怎么看这个问题呢？其实我们可以留意一下啊，就是手机其实从刚刚苏良有提到，疫情之后因为大家不太需要带出去，然后看不见，所以也不会有一个非常积极想要换机的需求。那手机市场我常常跟一些业者在分享，其实大家很需要一个火花。那这次的华为虽然是他推高阶的机种，可是整体来讲啊，整个经济如果有人开始去点这个小火花的话，可能就会慢慢产生了一些后续的一些状况。比如说我举个例好了，我们三个人都没有换手机的时候，我们可能都不会想要有这个念头。可是如果当苏良拿出了新手机的时候，我可能就会被提醒，这个在这个消费心理学上面也会觉得说我想要跟进去换手机的这个动作。即便是换一个中阶或者是低阶手机，我可能也会被提示说已经4年没有换手机了。所以这个状况其实很有可能会在华为这次产生了一个涟漪。那我们之前也有在工商时报的报道上面有提到，就是包括小米跟传音最近都已经出现了两三百万只的加单动作，所以可见的手机市场是有一点开始活络起来的状况。那另外一个可以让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可以分享一下讯息，就是美国有一个数据，它统计了全世界大概有12亿户是这个苹果的果粉，这12亿的人口里面呢，大概有1/4已经4年没有换机了，所以这个换机潮已经重叠到今年，其实可以看得出来手机只有11亿只的全球总销量，表示这个谷底已经就在今年大概就出现。
所以整体的状况来看，我觉得后续蛮值得去期待，不论是中国的市场或者是苹果的市场，是不是在未来的这个全球手机的反应上面会有一个不同的表现出现。是，对。那我想说两款手机的成绩可能还需要一段时间来观察。那最重要的问题是说，在这之前一定会有一些备货的动作、拉货的动作。那台湾的供应链也是两家手机很重要的供应链，这样子就是要请嘉豪主任来分析一下，这就是最近这些市场的变化对台湾的供应链会有什么样的变化呢？我觉得可以大概细分为两个层次来谈哦。第一个就是说我举个例子好了，比如说在战争的时候，军火第一线比如说都需要枪，那以前苏联的系统就用了 AK-47， 那美国系统可能用了 M16 类似的这种主要武器。那在这个科技战里面呢，所谓的晶片就是这个第一线的武器，所以在晶片这个层次来讲，中国它现在把它自由的比率拉高到30%-60%，而且这个绝对不是一个结束的一个点，一定还会再往上拉高。那直接冲击的就是台湾的这一边的 IC 设计，就像我们刚刚有提到，这个卫星通讯都用国产的，那即便它达到这个能力，可是它的价钱虽然报价可能不是那么有优势，但是它也已经出现了这个产品，对于国内的晶片供应商来讲，绝对会有一个压力。这是第一个层次的问题。第二个层次问题就是说，如果两方都需要用到枪，那基础原料是不是就会受惠？有没有这种在供应链里面是两边都需要供应的东西？有啊，的确是有。比如说你需要子弹，你需要用铜，你需要用铁，可是回到科技产品里面，就是最简单的像电路板，或者是像手机里面需要的这种铜箔基板，或者是一些连接元件，这个就会形成在前方，这个前方越火热在开打的时候，它后方的这种供应就会开始一直补上去。比如说最简单的就是电路板里面，我们国内老牌大厂像华通，它就是属于两边可能都有机会通吃。那台光电这个铜箔基板的厂商，它可能也是两边通吃。那连接器啊，像一些轴承，虽然说轴承这次不是一个关键的决战点，可是轴承会是下一个浮出来，也是一个不错的一个折叠手机的一个市场。这个都是我们可以留意，就把这个层次切开。有一方可能会受压力，有一方可能就会开始两边都受惠。这个我觉得蛮值得大家可以留意观察。今天很谢谢两位专家来跟我们分享，谢谢嘉豪主任，谢谢舒良副主任。如果你喜欢我们的影片，请记得订阅、按赞、分享、开启小铃铛，就可以在第一时间接收到我们的资讯哦。大家拜拜，拜拜，拜拜。